车车可爱，车车高追。车车要给优惠标吗？车车给优惠标吧。可以。我认真讲的啦。认真。三款而已哦、喔。他们这家有三款而已、喔。你看一下背后都是、喔。我看一下车车多少钱啊？车车499不要了、欸。没有，他已经打上去了。好了，好了，好了。送上去了，499。四九九，我的天哪！四九九，我觉得听到价钱，你们直接加好不好？599可以不用。Kiki 声音很小 ，Kiki 声音不好意思，现在可以了吗？好，现在可以了吗？来，直接 KKFF 加一，给大家499的价钱，我觉得不用再多介绍了吧？好，就499真的超甜。来，尺寸的部分一样到2X都可以穿，它是卫衣的材质，好，卫衣的材质，卫衣的材质。质量非常的好，帮我看还在哈、哦，对，还在毛巾布，对，就是卫衣，好，卫衣材质三个颜色，我觉得绿色也很适合。刚刚的绒布裤有没有？是不是有灰色？那这个绿色也好看。好，直接 FF 可以直接加一或加二。蓝色车车好看 ，Kiki 的这个灰色，这个是灰色吗？对，灰色车车也可以，或者是搭上绿色车车，完全没有问题。对，安伯伯居然有499的价格，没错，有那价钱有没有定错？嗯，不知道，反正对，价钱真的是很划算。这个，我们不真的不是小溪，真的不是我们看价钱哦，它就是，不是拿1000多块折100块，没有，它是599折100，很有感，真的很有感，挑喜欢的颜色，配起来都超可爱。好 ，FF 加一，那这种特殊款标真的就是明天会没明天会清空的哦。你一定就是我们这个直播 FF 加一只会到站到明天的下午6点，晚上9点会清空，所以你有喜欢要现在赶快喊，明天通知你要结单的时候赶快结单最划算。好、哦，真的就是最划算，之后你要多加100块，用103含款号的方式104232加100块给我，我也很开心，因为599真的很甜的，好不好？这个真的很甜。来，喜欢我们自己家 FF 加一，可以让你们看一下颜色哈、哦，这个是蓝色，然后这个是绿色黑车车，好、哦，绿色是黑车车 ，Kiki 的是灰色蓝车车，就够注意，就够注意，这个你搭一个牛仔外套在外面也非常的适合，有没有一个牛仔外套100分的？这个车车超可爱，好、哦，超可爱。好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下一款的话是，等我一下下，这边直接看一下去。老婆的款式。好，我们要给我看这里。好，你们自己打 FF 加一，请问车车怎么下单？帮我打 FF 加一，好，帮我打 FF 加一，这都特殊款标，明天呢只会捞单到明天的下午6点。那还有一件事情，这个会清空的，晚上9点。好，不是说你有加一就永远在你的购物车里面，没有。我们 FF 加一只会到明天晚上的9点会清空的。那104232的话，就会到活动结束才会清空，好，只有特殊款。后面的外套有吗？后面的外套没有，可是我们有另外一款背心，好，另外一款背心。有背心的。对，我们有背心，但是没有，还没有那一款外套。那这款外套是今天的吗？外套没有，是这个是加绒的，这个也卖得很好。好看。都是这个外套，待会你可以看一下，你看他们。好，再来呢，这个你看，这个就是刚刚是。哥，你单子放哪儿了？这么多的。来，这个是不是刚刚跟男的是同一个老板？同一个老板。所以刚刚 FF 加有没有不同品牌？
有没有超甜 ？FF 家真的很甜，你们要买？没有这种499的价钱了。哦，没有这种499的价钱。来，再来看一下我们的下一款这个喽。再来看一下我们这一款 T， 这款 T 的话颜色一样，三个颜色。哦，有三个颜色，有 Kiki 的白，跟它的灰色，跟我手。深灰色嘛，这个是深灰色，然后这个是浅灰，在它的侧边呢，也都是做重工车缝的，有没有贴布、接螺纹，侧边还多了，中间还多了这一块，所以它的浮宽给的很足，哦，浮宽给的很足。那这个的材质一样都是卫衣的材质，哈，都是卫衣的材质，质量非常的好。这是斜纹还是卫衣？卫衣，哈，对，这就是卫衣的材质。薄的，薄的，尺寸二叉都可以穿，那尺寸二叉都可以。来，这一款 T 款号给大家，104228，价钱原价1180，我们现在给大家858，韩国连线价，喜欢自己加，这个就是他们经典款啊，他们家就是都会做这一系列，然后只是说换上不同的。那个厂就是他们的店家会有不一样的效果，那它质量都很好，858而已。对，858很甜哈，有侧开，就是前短后长，有前短后长的效果，它也不会贴你的身，好，也不会贴你的身，质量非常好。喜欢的帮我打104228858，好，858。它的版型跟水洗面料做得很好，然后。价格很实惠，价格真的很实惠，实惠。韩国连线价你们自己买，然后价格只卖858，没错，三个色都很好搭。怎么会看到有人还在喊 GGG 加一？那个已经结束了哦 ，GGG 是昨天的嘛？对啊，对啊 ，GGG 昨天的已经结束了哈。那个昨天的特殊款标已经最后连线价也非常便宜，连线价也非常非常的便宜。好，来这个自己加，很好看的，我很推荐这款 T， 很舒服，好不好？很舒服。这个你想要吗？可以啊，因为他们刚刚就有在问。这两个吧。对，这个我要。这个外套我决定要。好，那个外套我穿给他们看。没有，你先介绍你。我先给他们看。你先介绍其他。好，就这个裤子而已，然后我可以直接套而已。我可以直接。还没有见到。好。没有，我先给他们看要不要了，我的意思，因为你已经确定那个要啊，这个我可以套给他们。你可以帮我拿一件这个外套吗？哦，我可以穿这。来，再来看一下 Kiki 的裤子咯，哈，这个裤子的部分，有。姐姐，你要什么颜色？灰色会不会比较搭？白色。你那就掉了，要不？来的。来，这个。Kiki 的裤子的部分尺寸的话，有2到2X都可以穿。好，这一条裤子是我们一逛这个厂家的时候直接挑他们的裤子，因为就喜欢他的裤子。他的裤子就是这里很帅，很有工装感。再来呢，他男生女生穿都好看，所以我才会说特别想要介绍这一个裤子，就是挑他们家，就是挑这个裤子给大家。两侧有口袋。它这里肚子的这边还是有做到打折，所以很修饰 Kiki 的肚子的部分。好，很修饰 Kiki 肚子的部分。然后再来的部分后面有口袋，好，后面有口袋，有贴布，然后再来一个就是很像那种工装的那个比较美式风格的，对，就是很帅，我觉得就很也很适合我们家的客人，就是男生女生来穿都非常的适合，男生也可以买这一件哦，这件男生穿应该也蛮帅气。对，颜色的部分我很推荐我身上的这个，这一点有点像深绿色，你看。尼克，你马上加，真的很懂，104229，超好看。你有看懂我身上的颜色吗？荧幕上面有没有很清楚？可以帮我加一下。有点那种绿绿的。WiFi， 对。你有看到 Kiki 的颜色吗？黑灰系。黑色在哪里？这没有黑，这个有黑吗？哦，没有，这是绿色，浅灰深灰绿色。哦，那帮我改一下，变更一下哈，是绿色。绿色。灰色。绿色深灰。跟。杏色。浅灰，灰白也可以。灰白色，帮我变更一下。以为
是深蓝，没有，它是绿，它是很深的绿，嗯，绿，它是那种很深的绿，所以我蓝绿色觉得很好看的原因。帮我变更一下，白，米白色，米白色，灰色跟绿色。对，你有看到颜色哈，所以颜色的，嗯，麻烦你，你这边有深灰，麻烦你可以去穿一下这件。这又是一件啊，突然的娇羞。啊，这大声，啊，这大声，你有看无？这跟我坐坐坐在头家呢，啊，嘻嘻。好，来，裤子自己加，待会上衣的料是卫衣材质，上衣的料是卫衣的。好，就是刚刚跟南大的是同一个老板的，所以他们家的材质就是都是这种卫衣，然后质量很好，版型很漂亮，哦，就是他们这个材质很酷。好，你们是要这个外套吗？我穿给你们看。你们刚刚说要这个外套好看吗，爸爸？哎呦，穿了吗？海是什么意思？海。配色很漂亮。裤子厚吗？没有，它是薄的。裤子是斜纹布，薄的斜纹布。裤子是薄的斜纹布，就是台湾天气冬天是没有问题。如果真的超级寒流来，你可以把我们家的打底那种高腰的磨毛打底裤穿里面就可以了。而且它浮宽很够，它的浮宽给的很足，爸爸腰头都还有很大的空间，对不对？有够。尺寸二叉绝对没问题，不用扭着上腰，不用。好，你不用扭着上腰，有口袋。再来，爸爸让他看一下你的后面这边是不是很帅？我就是很喜欢这个位置。裤子有弹性吗？没有弹性，弹性但是它你看，它是够宽的。好，它的浮宽给的，它的浮宽给的很足。颜色就三个，灰色、深灰，好，浅灰、深灰。没有米白，米白，那米白，米白跟。灰色跟 Kiki 的绿色，那我很推荐我身上的绿，我相信这个绿你们应该一样都很少看到，只要颜色配得好都会穿出质感颜色。二楼绰绰有余，真的我很推荐。二楼绰绰有余，小三的楼穿单的，三的楼穿单的，一个人选一个宽度，两侧一个选择，它不会很难，不会完全宽松的，侧面是加分的。是的，这一面是加分的，因为它光穿。帅呢？一句说你帅，刚好不用折，裤子没有弹性，然后一句说外套好看，外套还有人喜欢吗？是要这个外套吗？裤管做的不错，裤管跟我想象的都一样。这里面有铺棉哦，外套可以，外套有铺棉哦。有口袋，尺寸二叉都可以，再塞衣服都行。这个当帽 T 也会好看。어떤거아그신상해신상해你们再Q他跟小西西说外套到底要不要？我去换下一个。对，一共就是。问他有一个，一句说好看。一句说。那认真讲呢，我那个要压量的。啊，那个欧尼的身上这件白色，米白色。也好看哦，很好看，男生穿米白色也好看。哦、这三个颜色不用担心，都基本色。Kiki 也说加一 ，Kiki 的颜色配白球鞋适合吗？可以，可以，可以，绝对没问题。白球鞋是白的，完全不用。他这种色系的裤子都很基本色，你不要担心说他搭出来的色。完全不担心。不会。好，没款的，外套只有白色吗？没有，他还有绿色。它有其他颜色，绿色跟深灰色。给你们看一下。对呀、啊，对，绿色。不是白色，白色很好看。白色很有质感。它很广边配的，配卡其色配的很漂亮。嗯。广边配卡其色。这种这种绿色就是韩国色嘛。喜欢就加。这个不用了，不用穿了，我加就好了。我加就好了。我想要穿灰的。灰灰的，嗯，白也够大，可以。好，帽子会不会太奇怪？不会，没关系，没关系，要换我去换，待会。
稍等一下哈、哦，那个大雪地先上哦，那个黑猩猩，黑猩猩的大雪地，来，大家可以看一下黑猩猩的图，他的图啊，很可爱，进高追了，超可爱，进高追，外套还没有，外套我回传一下，记录一下，外套是。外套超级无敌霹雳可爱，不是啊，那个一公那个金刚这个真的超可爱，我们要买就够追了，就够追了。来，颜色的部分给大家看，就三个颜色，哦，三个颜色，然后可以搭刚刚的那个裤子，你的裤子可以帮我拿一下吗？对。刚刚的，刚刚他是不是穿那个长的那个杏色？对，他那个杏色。对，谢。上衣是不是偏短？对，他算是短版的，他算是短版，屁屁163公分，刚好就是在屁股的一半。但是如果搭上我们家这种裤子，有没有搭起来效果就会很好？就不是每一件都是长版的。好，这样子配，它就是要短短的穿起来才会可爱啊！你看，它这样短短穿才会觉得很可爱，效果会很好。外套颜色是黄色。它没有在大件，如果它在大件，是不是就刚好就它那个版型就不会那么漂亮？他们家就是比较短版一点点。好，那你自己看一下，如果长度可以，我们在家都没有关系哈，我们都有平量尺寸。挑你喜欢以及你喜欢的版型加来，金刚的款号是104225，我们的韩国连线价是1580，那原价是1580，我们现在连线价999纯金价。好，所以你喜欢的话，这个你也可以加，是不是这样很可爱？就够注意，就够注意，很可爱，应该是撞衫率会很低的哦。好，是撞衫率会很低的。那这个是哪一个厂家？这个是以前的喵喵。就这个，从去他改过名字了，对，他现在就是这个名字，之前版太小了，对，然后他们现在换这个，然后跟刚刚的那个南大的那个他们的是同一个老板，好，这个是他们的另外一家店，所以质料不用担心，只要南大刚刚有喜欢的，他们你也可以买，好，都是质量很好的。那我这一件的话，一样都是卫衣的材质，好，卫衣的材质，领口啊、袖口跟下摆也都是接到螺纹边，叮当口袋，再来就是这个金刚啊，就光这个金刚你就可以买了，因为你在这家挑货，材质你不用担心，一定都是会质感是好的。那就是挑图案跟版型，挑喜欢的。那有 Kiki 的白，他身上的灰跟这个的杏色，四个颜色给你选，撞衫率极低，超可爱。那你们如果有认识，还是你的另外一半有比较怎么样，比较粗犷，像金刚的感觉，你可以买这个，好，穿起来真的很有趣味，那又可爱，穿搭造成功，好，很有趣味又可爱的，好，可以加。裤子的款号是多少？裤子的款号，对 ，Kiki 的裤子款号是104229。刚刚有加了，小西西有穿，我有穿，所以都可以穿。所以三个颜色 ，Kiki 的绿，还有手上的杏，小西西身上穿灰，好，他身上有穿，所以小西西都是可以穿的，好，小西西都可以穿的。好看。我不想脱了。我不想脱了。家我最喜欢的背心，我最喜欢的背心，啊、看到我真的觉得超可爱。它的肩线是漂亮的肩线，没错，肩线是漂亮的肩线。里面铺棉，里面是铺棉，铺棉。好，然后一样都有做洗色，所以它的面料的雾面感很质感，视觉上看起来很漂亮。很棒的是，啊，颜色蛮多的哦。对，这个拿来做优惠标。这个很棒，可以再看一次补丁袖吗？
这里吗？这里。补丁。补丁在这里，就是也不是，它就是车一块上去。对啊，就补丁啊。对，就是补丁。对。背心有口袋吗？嗯、这里。背心有口袋，背心有口袋。来，背心帮我做优惠标。背心是。然后这个很棒的是，你看。百搭，好百搭。很棒的是它这里。这里腋下很穿这种落肩的 T， 这个都可以，肩也没有毛病，因为它的肩都很做得很大。二叉、三叉，我觉得你们来穿，你就会懂为什么我想要拿这一款，穿起来效果真的很好，是吗？又轻又保暖，男生也可以穿来，老板。他讲的，他 cue 你的，他 cue 你的，他 cue 你的。来一个，很轻哦，轻真的会保暖，因为它里面有铺棉，哦，它轻又保暖。口袋在这边，口袋小了一点，不然真的。男生来讲，跟你系一下，看一下扣子可不可以系一下。哇，可以，要抽这么足，宽很足。来，这个特殊款标是多少 ？G G G。我们现在也有 GGG 的嘞，有啊，因为这个给他三款差不多。GGG 加一 ，GGG 加一，再折100块，1499，1499，免运寄到你家了。好、哦，这个背心，如果你还想要我们家的购物袋，那你记得刚刚的400多块的背，那叫什么？不是400多，你可以在他们家再多买一件 T。一起配凑2000块，你运寄到你家，超级划算。1499啊，哈，韩国制的，哈，一样都有喜色，颜色非常非常多选择，非常多。颜色给你们看，白色、米白色，还有粉色、粉红、粉色，好可爱。绿色，还有绿色，绿色啊，超可爱，也蛮日系风格的哈，日韩的风格。然后，其实1499啊，你会感受到那种韩国。便宜的价格，因为像这种比较有设计感一点的东西，其实价格都不便宜，好，真的都不便宜。啊，我跟弟弟是超爱背心类的商品，因为你层次穿搭百搭，因为像这种你看搭白色的，搭白色的下半身就好看。嗯，帮你拿，谢谢。可爱哦，这样穿超可爱，居，买起来赚到，真的，折100哦，折100，超值价。哇，这变绿色，绿色也好看，都是流汗的，好拉绒啊。今天就怕人多穿一点，结果今天穿到了，绿色也好好看。GGG 加一 GGG 加一啊，打款到1599也超便宜的，1599也是超便宜的。然后还有刚刚那身上灰，我手上拿的粉，他的面料了，这个绿色也行吧，身上我都穿浅色给你看，好可爱哦，面料真的不错。啊，粉色的背心外套我会比较少见。我的绿有没有很可爱？跟这个浅绿，浅绿。这个绿，这个粉，外面看不到呢。浅浅的，有点那种浅浅的。米那个，你说米白色也可以，它就带一点点绿的感觉。我现在分光色系。它就是果绿。很浅，很浅。嗯，这个是深绿。深绿。深绿，这个是。0313。很像布袋戏。还有卡丁。还有卡丁，哪里布袋戏？没有，人家那种肩线就是比较特别一点，真的啦。肩线，它的肩线方式是比较跟我们一般以往不一样。挑你喜欢的，好不好？那这个是我们在现场看。色系的部分呢、啊，它这一组色系就是我觉得它有出白色，有出米白色、粉色，跟这种绿色都好看。没错，没错。推荐给你、哦、可以尝试一下不同的背心，绿跟粉强力推荐，可以买，好、哦、可以买，很可爱，还有这个粉色你要挑谁，好、哦、不会撞衫，肩宽就是要这样大大的，好不好？肩宽就是要这样大大的，就是要这样
戴这个大大的，然后再戴这个什么，那个腋下，腋下是宽的，所以你到时候大雪那个帽T可以，磨毛帽T可以，这个就是套在外面，帽子翻出来，效果100分。来，帮我打 GGG+1，总共有1、2、3、1、2、3、4五个颜色让你们挑 ，Kiki 的浅绿，还有粉色，还有深绿、深灰跟米白色，五个颜色给你选，你挑你喜欢的都好搭。那因为我们家背心真的还蛮多的，如果你可以接受，我觉得这个粉色跟我的土绿色超可爱，要不要考虑一下下？搭这个绿色裤子这样也很可爱。好，我要卫生纸擦，对不对？是你的吗？对。没有，我要顾好那个 Kiki 的妆容，她那个口红有点画到的。你是肿起来吗？没有啊，没有啊。来来来。什么啦？这里耶。啊哈。不是啦，没有肿起来。把它擦掉就好了，我把它擦掉就好了。哎，我下午拍照的时候，我说你帮我看一下我的刘海，然后他怎么抓，你知道吗？也鬼臭脸嘞，怎么那个 Q 的？我说你能不能一条一条拉，就整撮这样拉我的。啊，因为你是卷的，然后我要把它拉直。不能拉直，你要一条一条拉。一撮一撮拉。对对。就这样一搓一搓，你卷得很不规则，我当然是要这样的、啊。好，那再来看一下你的上衣介绍过对不对？介绍过了，然后我要换短裤。他们家的价格，讲真的啦，都还算蛮漂亮。我要换。弟弟这种大学T有叮当带的啊，原则上叮当带的大学T都是做有帽子的居多哈。这个，你看这个上衣，对。对，灰色好。我再一件上衣之后，我要换裤子，再换裤子。短裤一下下，可以吗？等我一下下。短裤。短裤，等一下，下一个。我换完这个。短裤可以做吗？我先给你穿给你看。哎，问题发问了哈，我回复你。袜子颜色啊，五个色。哦，好看，好看的、啊、五个色。等一下，105109，价格100。袜子很可爱。105109，价格110。走过辛苦杨万新的啊，105109，价格110，五个色。啊，才一次。啊，有防滑，有防滑垫。有防滑的。有防滑的啊，105109，后面两个雪球，总共五个色啊，105109。请问金刚大学T的代号？来，那个金刚大学T的代号是104225，104225。他们教我尽量议价的哈，我已经尽力了。他们体系的东西我都有跟老板娘做协调过，那能给便宜的我尽量一定反馈在售价上面哈，所以你们不要担心。啊，我们家满千免运而已。啊，我们是卖我们自己喜欢的单品啊。你看一下 Kiki 挑到这个款式，因为它做宽版的。宽版的，它的其实说实在，它就是这个款号是104226，价格538元，韩国连线价是538元，104226。Doris 草色的哦 ，Doris 有话要问你，干嘛 ？Doris 就讲出来就好了。他说，请问会有几场直播呢？哦、大概有七场，保守估计有七场。这款上衣很可爱的，就是它是饮料，然后有点卡豆的感觉，刚好又把它拼成英文字的样式。好呀，这个是韩国棉的，就是他们家经典的 T。以前这种 T 我们都是卖880左右，1280。他们的 T 单价真的都便宜。没有，是他们这一次给的价格，我觉得蛮实惠的。对，所以这一次你看538有没有很便宜、很划算？三个颜色，黄色、绿色以及在他身上的灰色。总共三个颜色给大家，如果真的要挑，我觉得这黄色是真的可爱，黄色好，或者是1046，538，尺寸2X都可以。那一样，你
们讲的，它就在 Kiki 的屁股的一半，所以你们如果觉得比较短板的话，可以利用这样子的廓形来做服搭，效果100分，好吧？效果100分，推荐给你哦，哈，款号是104226，价钱538，超甜。好，104226，那还有这个深灰色。深灰色它的那个颜色的话，虽然比较不明显，可是也是蛮低调，细节度也都是有的。我们往前一点点，二楼没问题哦。它这个饮料的那个细节度，就是有那个光泽感，它还是有做到的，所以你不要担心，质量都是好的，好、哦、水洗的，水韩国棉104226，只花你538块。三个颜色你自己选，三个颜色都好搭，二叉完全没问题哦，哈，二叉都完全没问题的。好的，我来换下一个。对。104226啊，那个面料是属于算薄的。我可能看得太饿，你看什么？安博，我看什么？安博，我不知道什么，什么太饿，一直觉得胶带声音很像在吃泡面。胶带声音？啊，这边有粘胶带的声音。有，隔壁档口。安博博，你要不要吃一点东西？好饿哈、哦，要不要吃一点东西？好饿、哦。我看你变瘦，我不习惯。我还喜欢你胖胖的样子，你很烦，超可爱。你很烦。下一个是那个名车线的哈，素面的名车线设计，然后它黑色是用红线的，然后大开叉，两侧做大开叉，它里面搭那种条纹设计去做，或者是底色用白色的方式做配置。它也多了一个城市的穿搭。我先让你们看一下它这种 T， 它是它的袖就是做这种五分袖哦，哈，韩国棉，好、哦、五分袖。那如果你是搭这种裤长裤类的样子是像这样。没有，就介绍这些不是重点、哦，重点是啊，这样比较有设计感一点，名车线素雅的感觉，它的价格才628元。好，628。先看一下 Kiki 穿的这样子，好、哦，它的长度。如果是搭长裤是这样子，搭短裤的话就是这个样子。那这样很适合再搭一个贝雷帽，效果很好。你看它的口袋，它开叉的位置就是可以放口袋。口袋，没错，刚刚好。那如果你搭长版的部分呢、啊，去露出一截出来，用黑跟白去做配置，或者是白跟黑去做配置，是的，或者是白跟条纹配置，那我觉得蛮有层次感的。那主要是价格的部分是蛮吸引人的，那628元。款号是104233，104233。这是韩国连线几天？我来11天，目前直播应该会7天8天，我不知道哎、欸，只排到这个礼拜而已。嗯，你看短裤也好看。对啊，短裤也超好看。上衣值得推广。上衣值得推广。短袖我比较不想，我觉得可以。但它名车线是很好看，对啊，但是就是短袖，卡在短袖。你给他们看名车线。卡在短袖，它的名车线在这个位置。这样要看到吗？黑配红，这边白配红，还有咖啡绿，绿咖啡绿。看这个好特别。墙上拼接的会介绍吗？哦，拼接 T 吗？那个我不会，因为我试穿过之后，不好看。我们不喜欢啊，因为下摆太缩了，嗯，下摆缩得太紧。这样看我也很喜欢，可是穿起来就是上身效果没有那么好，就是缩起来，就这边都縮起來，它有点那种缩起来，就变成它应该要做宽一点才对，对，它要做一点 A 字的感觉。嗯、好，来这个的款号是104233，好，628，开叉，它穿起来的那个型真的很好看。可是你侧面的红条跟它的黑色红条很明显。真的好看，它是韩国棉质哦，它的面料就是水洗的，可是它没有像一般棉质这么软，它比较挺一点点，它比较挺一点，所以它穿起来是有挺度的，104233，这个不要，对，这个不要，是的，但是它的版型漂亮哈，因为628，你们仔细看这个，不会贵，对，真的很便宜，你看这个是。
韩国面，他们学女的布料就叫韩国面，你们就会知道说，其实这个真的以往真的都蛮单价蛮高的，现在买是真的还蛮划算的。好，628，那有侧开叉的效果，白色、咖色跟黑色，名车线的。那想南部的朋友，如果你还想要拥有一个五分袖的 T 的话，那这个你们要赶快。虽然面料没有本身没有弹性哦，但是它给的幅宽给的很足哦，没有毛病，好、哦，没有毛病，可以二叉可以穿得下的，二叉都可以的。它这种中车线的部分啊，它那种泥车线的部分，刚好是坐这边的，坐到这里可以。你在弟弟的位置，白色比较明显。好，一下看一下，它泥车线的设计是很明显的。那我觉得这个位置部分是做得很漂亮，尤其是白配红很明显，黑配红也明显。然后它的咖啡色去配这种蓝绿条，我是第一次首见用这样的配色方式看到泥车线，比较少见。哦，比较少见，那就很好看的，太棒了。我就说你们就戴一个帽子，真的好好看，太冷了。戴个帽子比较好看。没有，搭配跟造型。这个态度。104233，104233，价格628，104233，价格628。呵，我们上衣是值得推荐的哦，因为它两侧开叉的方式做得很漂亮。那短袖在秋冬的部分比较少见一点点。来，裤子。接下来就是裤子，这是今天的重点的裤子。裤子是我想要用推广的方式让你们去看一下，因为昨天也有人问说有没有灯芯绒的裤子，下半身有长裤介绍过了。我先介绍，还是你要先报货号？报货号。先讲嘛，你要先讲，还是我先介绍裤子尺寸？好，我先介绍裤子。我先介绍优惠标好了，优惠标打上来就好了。好，优惠标先打上。赵宇，我不知道编号，你帮我编一下。G， 刚刚 G， 那就 H 了。来，鸭头做到松紧，尺寸二叉绝对都可以穿。它的正面就比较竖一点点，有口袋，然后后面的话就是有两个口袋盖，好，两个口袋盖，而且它的后面口袋是真的哦，哈，后面口袋是真的，穿起来很帅，很有型。然后现在以今年来讲的部分啊，就是如果你到时候有靴子来搭，马丁。好，那种马丁来搭，穿起来效果也100分，好，穿起来效果也都很棒啊，穿球鞋都是没有问题的。那裤子的部分款哈，裤子的部分有三个颜色，啊，奥尼身上的绿色，我手上的灰，还有我身上的这个咖啡色，咖色，好 ，Kiki 身上的是咖色，这个是深灰，还有这一个的绿色，帮我变更一下三个颜色。好，那如果你是黑系列，比如说你很喜欢黑色衣服、黑色包包、帽子黑色，你可以利用一个绿色来让它错色、跳色，就不会那么重。好，这样子错色的话，这样子配我觉得很好看。那如果不知道怎么搭这种绒布短裤的话，你也可以拿这个深灰色来做搭配。Kiki 的那个咖的部分也是非常好搭的哦，推荐给大家。来，这个是。居刚刚讲过了，刚刚居已经喊过了。HH+1，HH+1，这个是原价是1780，我们韩国连线1199，再折100，还免运寄到你家来1099，所以帮我打 HH+1，HH+1，1099，五分短裤，尺寸二叉都可以。这是今年我觉得就必要的。你看，像刚刚昨天的 Powder 家的是做到6分长裤，这个是做到5分，好，它是做5分的，很推荐给大家，好不好？HH+1，推荐给你们，我觉得穿起来的型真的还蛮好看的，好搭又好穿。好搭又好穿，很好看，100分，好推荐给大家。那小星星去穿给大家看，我们来准备下一套，好不好？准备下一套。现场长度是我喜欢的膝盖上方。脚会变得比较细一点。对，小星星穿给大家。短裤的裤管是做宽的，所以脚会大腿会显细，显得比较纤细的。面料的柔软度很舒服，好，
种灯芯绒的面料就是。上腰头可以吗？绝对 OK。小三的哦，没问题。没毛病。啊，长度就是我喜欢的长度。啊，这个大口袋设计做得很棒。大口袋好看。它那个口袋是真的哦，口袋是真的哦，两个大口袋。这个你秋冬的部分灯芯绒是真的是最近推的两款灯芯绒的裤子都很棒，今天有一款灯芯绒很酷，颜色三个色而已，灰色、咖色跟绿色，灰色咖色绿色，对，卡其色还有绿色，啊，绿色我也蛮喜欢的。长裤货号怎么都没，长裤货号什么长裤货号？刚刚有那个这个长裤吗？有啊，这个长裤有报哦。这个长裤的货号是104229，104229，刚刚介绍对。还是一样，是灰什么意思？我听不懂。等一下，你来去逛逛，明天会变更回来，不要担心，好，不要担心。那、啊、你看一下我身上的这个裤，短裤啊是 HHH。哦，我觉得女生啊，你看搭这种长靴，短裤配长靴 OK， 啊，男生穿是非常 OK 的。灰是一样的灰啊，那什么？一样的灰，不快不？赶快的哟！一样啊！悠悠是不是？悠悠这个是一样的、哦，赶快啦，多上一些啦，卡色、绿色跟黑色啊。你知道灯芯绒在某个角度的颜色会有色，会有渐层颜色，对，会有渐层的颜色会不一样。好，没关系，按在我们手机那个灯光里面有一点颜色。请问左上角灰色米奇 T 会介绍吗？一开始有照到的，没有，没有，没有，因为它的领口，大领口穿起来我们不喜欢，对，它的领口是，它是宽的，对，它的领口是宽的。来，再来看一下 Kitty 的上衣，上衣的部分有，这个是高领的。高领的试过版的，我刚看到了三个颜色，前圆弧以及后圆弧，好，一样前圆弧后圆弧，侧面还有一点这种开叉，来，我们来插口袋，手来插口袋，我最近有收便宜，那边大版的，对，是大版的，大版价格658，款号是104224。对，那你可以看到我后面的那个空气感，哇，就是那个圆弧造型，在腰身设计也遮臀的效果也都非常棒，它的那个空气感十足，然后。如果你有五分码裤，其实我当五分码裤，当五分码裤穿起来也很棒。好，南部的朋友，如果是想要这种 T 的话，你都还可以再加码，104224来，原价980，现在658块给大家。白色、新色跟黑色，柔软度很好。好 ，Keep 柔软度很好。对 ，Keep 服的 T， 搭五分码裤也好看哦。前圆后圆。好，搭五分码裤，或者是你也可以搭我们的。黑色的那个打底高腰包肚的那个国毛内搭裤有没有？然后搭那个泡泡袜，超可爱，搭球鞋就好，这样子穿也很可爱。然后再搭背心，再搭背心，泡泡袜搭背心，都帮你们想
样子穿也都很好看，好不好？来，自己加658 T 婆婆 T 哈 ，T 婆婆 T 都可以自己做选择哈，自己做选择。再来呢，我想要介绍的是毛绒外套。外套好，哪一件？那个外套先来一件。那个注意一下哦，这件外套版型昨天呼吁掉没有看到，但是穿在老师身上还不错看。三个色，来，绿色、杏色跟深灰色。里面磨毛的哦，里面磨毛的。做宽版的哦，做宽版的。你看这一层把它露出来了，我们打底的部分应该介绍蛮多的，层次的穿搭真的非常非常重要。那你看这种卡其色去配米白色、白色，还有下面的那种卡其色，全身是同色系，配置效果很棒。下摆灰色我们也一直在卖那种洗色灰，你把它配成成套的样式也非常非常棒。那价格我已经我有溢价哦，一样有溢价，然后。外套三个颜色，104248，价格1599，价格1599，好，一五九九，下摆就是有那个割破的，然后搭这个颜色好好看哦，喜欢款，你喜欢哪个色？我喜欢这个颜色，绿色卖的很好听，绿色卖的，嗯，最好的，这个颜色最好，嗯，这个颜色，人间的绿色真的很好。这个、不是模特这个色、啊。嗯，这个每年都有，但是今年第一名是哪一个？姐姐都强调三遍了。第一名是这个。第二名是吗？姐姐都强调三遍了。这个很可爱。这个。这个颜色好看。如果你要女一点点啊，我们家不是立领那个打底厅啊，穿在里面。领口这样好看。对对对对。超好看，因为这个扣子扣起来的时候不会漏。所以你搭立领的时候，你下面可以搭牛仔仔裙，看起来效果很好。立领穿完应该很高级。对啊，立领搭立领效果很好。里面磨毛，好，里面磨毛尺寸二叉都可以，好，看起来很保暖。1599，一五九九，好，104。这个是给你们家的，好，给你们家的。104248，好，今天的新款，好，今天的新增加的款式，好，104248。163公分。因为它比较短版，所以你可以搭你的裙内高落地高腰裤系列都是可以的，好不好？都是可以的。它的螺纹配色的方式，它那种短宽版的外套会比较少见一点，我觉得了。哦，搭短裤也可以。然后短裤去配色效果也是可以，好不好？这个是加的哦，这是另外再加的。我是颠倒的，我反而是认为卡其，再来就灰跟绿。没有，这个颜色最好。绿色很美耶，你看你家一个很美，真的，很美，嗯，绿色很美。然后我奶油白的裤子也好看，你看这种奶油白的裤子有没有配一下，好不好？在里面再配个高领。懂了吗？看懂了吗？嗯，看懂了。看不懂啊。哈哈哈哈哈。他这样就是看不懂，但我们很喜欢。你喜欢我就喜欢的啊，绿，这是绿啊，104248，104248哈。连线价，连线价超值哈，1599。我真的觉得你们现在就是可以凑2000，再加一件 T， 我们会送我们家的品牌购物袋给大家，好不好？再多一件，凑2000，好不好？凑2000，我们家会有品牌购物袋送给大家，好，会有品牌购物袋送给大家。好的，自己把握啊，韩国连线价，不要恢复原价去买哈。我很多客户很喜欢恢复原价买韩国连线的商品。2380，线上应该蛮多人的。等一下啊，他们在换其他款式。104248，个人真的是推荐，绿色外套，秀蓝绿色外套，单品很亮，就还蛮好看。那如果你喜欢卡其色系，我也认为卡其色系还不错看。啊，绿色没有不好看，
我不会认为它不好穿。那个绿色好像其实就是穿给自己看的。我不会认为不好看。你的口红今天很怪。超性感的。洗掉。哎呦。外面是外加绒内刷毛，外套是外加绒内刷毛，它是整个都是厚的啊、哦、不是薄的，它穿起来不会显胖啊，那、哦、里面都有铺棉。好，再来一个 super 甜，弟弟挑的，我也觉得挑的蛮漂亮，因为它前后都有 super， 然后再来有 star， 你看到吗？ super star super star。 来，这款 T 呢，三个颜色给大家，它不只是前面有图案，连后面都有图案，穿起来就是帅帅的，很有帅波。侧开叉，好、哦，侧开叉，尺寸二叉都可以穿。韩国的水洗棉材质，领口也有滚螺纹边。好、哦，然后下摆的话是整片都是接螺纹的，好、哦，整片都接螺纹加印刷。黑色、白黑色、白色跟杏色。好，黑色、白色、杏色，这个尺寸都可以。我觉得搭刚刚的那个裙子，就是开叉裙，刚刚的 BBB 加一是不是也很好看？懂吗？懂吗？懂吗？你们懂吗？就搭刚刚的黑色裙子 ，BBB 加一，一百分。这个马尔代夫城市的穿搭也不错，里面搭比较长一点点。懂吗？懂吗？它两侧开叉做宽版，两侧开叉做宽版。好，那印刷的部分它印的很黑。哇，印刷的字体是很漂亮的印刷，因为白配黑很经典，黑配白也是经典的印刷，但是字体主要是够明确。没错，好看。啊，这个色系是卡其色，它的卡其色的配色也配得不错，你里面搭白 T 就好了。它后面屁股、就是、搭白 T 就好了，会有那个价格就是868，八六八哦，104231，104231，好，自己加了哈、哦，价钱。868，韩国连线的价格把握哈，时间有限，时间真的有限啊，想要快速到货的，赶快结单就好了。好，明天啊，明天下午才能结单。明天下午再跟你们。你的，等一下吧。介绍裤子，他去问帮我看帽 T， 然后我来穿帽。我介绍完裤子之后，昨天的衬衫扣子下摆背心搭在里面也好看，不我们丢啊，就是会有一个下摆多一个两件式的概念，好、哦，两件式的概念。好，再来看一下这一条裤子哦，这条裤子很可爱的，也是就是他们家的，有没有印象？就是会有一个 logo 在这边，然后它这边是做那种水滴样式的那种口袋，好立体，就是口袋也是会穿起来会有挺度的，好口袋一定有挺度的，好再加上呢它的那个腰头的部分，我给大家看，腰头的部分尺寸到二叉都可以穿，小西西也都完全没问题。这个是斜纹布的，但是它的本身面料是没有弹性的，有口袋，两侧有口袋，重点就是做贴布。颜色给大家三个，有咖色、杏色以及 Kiki 的绿色。好、哦，你看我有多喜欢绿色，我都在穿绿色给大家看。有咖色，有杏色，哎，这是杏吗？嗯，有白、咖、白、绿，好、哦，就三个颜色给大家，挑你喜欢的都好搭，哦，都好搭，不用担心，好、哦，全部都很好穿，都很适合，好、哦，然后是。纯白吗？没有，它不是纯白， Kiki 的是纯白，它其实带灰耶，你看，你看到吗？它带米白、灰白，你看米白，哇，不一样，颜色不一样，就比较偏灰白色，好、哦，灰白色，它就是白，啊，这个白也是超好的哦，刚刚你们是不是他跟你家给你们的这个亮色的外套，这样配都好看。所以像冬天来讲，我觉得就是白系列的裤子可以拥有一件，很适合，很好搭。好，然后刚刚的粉色，这样配也好好看哦。有没有看到？还有刚刚的绿色，
那个少宇，麻烦你跟他讲一下哦，哈，整套怎么加，这样就可以，这样可以很好看。所以你真的可以需要拥有一件这个白裤，那他又是做斜纹布的，斜纹布不会松，不会起球，超耐穿，质量都很好，尺寸二叉都没有任何问题，好不好？尺寸二叉都完全没有问题的。要加自己加，来要裤子的帮我打款号104230+1或+2，你要什么颜色你就自己加104230+，要一件打加一，要两件打加二，好，要两件就打加二。加完之后我们明天才会捞单，捞单才会你会收到通知，你再去做结单的动作，要赶快结单哦，因为我们一些特殊款标的部分只会捞单到明天的下午6点，晚上9点会清空，好，9点就会清空，所以有喜欢就可以赶快加。那再来看一下我们的帽T，我来换。你身上那件白色的 Super Star 越看越好，很好，因为它前后都有。太差对不对？超有，而且它这边做宽的。我跟你讲，很有。这边做螺纹做宽的，不是做小的。可以再加一百。可以，记得再加。可以再加一百。好看，不要觉得它贵，它这边整块都是接那个螺纹布。比较少人做这么宽版的。对，它是整块接螺纹布，后面也是接螺纹布。不一样，它做宽版的，蛮有特色的。越看越好看。104227口袋的帽T，口袋的布标帽T，就是欧米身上这件。对。橘色的领标。露得出来吗 ？Tiki 的上衣款号。露不出来。我报一下给你。Tiki 的上衣款号是。104231，不用，没关系。104231，只是想说看 Super 有没有好穿。欧米的这个帽T是，我等一下回去了，姐姐，你们要不要许愿？你们104227，104227，价格1099，直接免运。好，然后。它最大的特色啊，除了帽子的袖口领标以外，它那个橘标的领标做得很漂亮，橘色的领标做得非常非常漂亮，因为就是点缀它，不要让它太单调。它领口是做 V 字，领口做 V 领，然后也不是这种宽宽大大的版型，它是做比较合身版的帽T。是可以，可是就没有那么长版哦，它就比较是短版型，含棉成分比较高，所以它的柔软度比较好。对，柔软度比较好，里面没有刷毛，对不对？里面没有磨毛哦，里面没有磨毛。卫衣是再厚一点点的、哦，然后卫衣的部分再厚一点点。白帽T给大家三个颜色，黑白灰，最无聊的颜色黑白灰。也是灰色啊，最时搭的颜色，灰色啊，就是、色如果你穿去运动，其实灰色很好配。那它就是他们的贴布，对，那种棕蓝色的牛仔裤，配上那个哈珀家的牛仔裤配色，这个灰去配哈珀的牛仔裤。领口这边都是做剪边的，看到吗？帽子这边都是做剪边的，双层帽，好，叮当口袋，它没有帽绳啊，它没有帽绳哦。没有帽绳，一样做双层的帽子。来，款号104227，104227，来，价钱1580，我们现在直接还是免运给大家1099寄到家里，好不好？1099免运哦，免运哦，超划算，好、哦，是有持重的，质量非常好的，好不好？质量很好的，喜欢自己加黑白灰，就是一直可能家里有在想说，之前帽T都比较 oversize 的，不想要那么大件的，你就可以挑这个比较。修身型的比较短版一点点，一样搭上刚刚男大家那个牛仔仔型，穿起来也很好看，就比较利落。你会小号一只，就是小一号。你会小一号的，因为帽T的部分一点点，我大陆的外单款基本上都做宽大版，那比较小版的一点会比较少见。这个帽子特别大，外套也是刚刚新加的吧，新加的，啊也是给优惠价，啊不是优惠价，就是不会贵的啊。那个货号不可以一个留言打两个哦。分开打，对，留言帮我打一个，比如说，分开打104227加一个留言只会捞单到一个，好，104228附
加一 enter 一次要分开打，分开打，分开打，要分开打，要分开打，不然只会捞到第一个而已。没错，来，再来这个外套，还有那个绿色。所以你可以帮我拿一下那个绿色的外套。来，这款外套是刚刚大家要加的，对不对？哎，我刚刚那个粉红色眼镜，我想说加这样的，好可爱哦，这款整套很好看，很好看。嗯。啊，最近那个淡淡的颜色都很好看啊。对。来，这个外套是刚刚加给大家的哈，你可以像 model 身上。你可以帮我抬过来 ，model 身上的你里面搭衬衫，站站给就是很多层的样式。这个裤子呢是刚刚你们要加的裤子，好，然后你可以当你自己的衬衫，里面穿白背心或白 T， 堆叠，堆叠，它整个堆叠的方式，层层加的方式，都是同色系，米白配白，米白配卡其。没错，哦，你们也可以参考自己家里，或者是像 Kiki 穿搭风格，或者是像 Kiki 一样，你看我把帽 T 穿在里面，这样子穿出去也很对啊。对啊，帽子这样子，然后再看哦，你它不会笨重哦，它很轻，它很轻，它里面是有铺棉。对，后面这样子帽 T 的效果也很棒，所以你就是可以配出你自己的样式，看是要。这样子比较日系的穿搭，或者是像 Kiki 一样就运动风，带点运动风的。来，它铺棉哦，很轻又保暖。如果你的长辈很怕冷，然后又不喜欢很厚重的外套，那这个的话我推荐可以给你，可以给他购入。它轻又保暖，这边还有一个领标，做到铺棉，款号是104249，价格1899，好，不用2000多块啊，1899。来，再加一双袜子，好吗？去加一双袜子，2000再送你品牌购物袋，一双也不到2000，有啦，110。啊，110啊，对啊，我也想说59。再加一双那个 QQ 毛的袜子，直接送你购物袋。啊，这送你购物袋，你再去加一双袜子，还是送你一杯咖啡。Seven 取货。超商取货，对对对。哎，我们那个，哎，少乙，你帮我确认，还有波波，你帮我确认一下，到底现在超商取货是3500还是2500？对，现在超商取货原价多了一个二，两万，不好意思，哦，22480，哦，很棒很棒。今天打一折，打一折，打零，现在0.7折，哇，22480，2480啊，哈，那原价的话就2480。很划算哦，好，那我们现在最后一款要换下一家了哦，换的下一家了，没了，没了，结束了嘛，对不对？嗯。然后他有要给你，他问你要不要看，看这个刚刚。不要拿出来。好看吗？好看，你看他给你看的，卖的很好。价格。还有这个基本款型。我是想，我喜那图案，那个图案问他喜不喜欢。作战，哪里作战？然后发生在脚上面。宽板短袖，水洗棉，那你们喜欢吗？喜欢我在加，不喜欢我不加，给他们挑。我的外套很保暖，我好热哦。我蛮喜欢的。作战，然后他就站在脚上。有人回吗？没有。没有就走了，走，等一下，少爷在看大家还行着吗？慢半拍啊。